大家好，能听到我的声音吗？能听到我的声音？OK，好。可以的，那个，大家那个，James 来了，好，OK，哎，你好，你好，对不起，对不起，晚一点了，不好意思。没关系，刘畅，we'll open up，太好了。OK，好的。那非常感谢大家今天又来到我们华美人文学会的讲座系列，我是刘畅。我是大家的老朋友了哈，相信很多人都对我们很熟悉了，那么在我们开始之前呢，我先给大家先这个按照我们的惯例介绍一下我们的整个规则。那么大家可能现在呢，您的这种头像还有声音都是被隐去的，那么这是我们的一个默认操作，这就是为了我们在整个的这个讲座过程当中呢，可以能比较顺利的进行，我们的主讲人不会受到。这个干扰，所以请大家这个谅解。那么，如果有观众朋友想对我们的讲座人进行一些提问或者互动的话呢，大家看到我们的右下方有一个对话框，所以如果您有什么问题或者一些想跟我们的讲座主讲人进行交流的一些话题，您可以将您的这个话题打到我们的这个右下角的对话框。那么，在我们的讲座结束之前呢，我们会留一定的时间供大家来进行交流。我会代替大家向我们的主讲人来进行提问，谢谢大家。OK，好。那么，其实呢，我们今天的这个活动，如果有印象的观众，我们可能是在大概半年以前我们就已经筹备了，也是整个纽约 lockdown 之前我们想这个做的最后一场活动。但是呢，因为疫情的原因，我们不得不取消。那经过了大半年的这样蛰伏呢，我们终于把这个活动带到了线上。所以呢，今天相信很多朋友也是守候已久了哈。那么非常高兴，我们今天终于因为这场活动就又见面了。那么在1932年呢，这个梅兰芳大师他访问纽约的时候，是由于是这个三海。零。接近是1930年，这个梅兰芳大师他访问纽约的时候，是由华美协进社邀请，然后这次这个整个这一活动才能够顺利的进行。所以今天呢，我们为了纪念这么一个很特殊的时刻，我们特别请出了这个华美协进社的社长 James Hemowitz，贺志明先生。今天也来到了我们的这个活动现场，所以我们现在请贺志明先生给我们致辞。James，谢谢你了，大家好。Thank you so much for that lovely introduction。都不知道要用中文或者用英文，在中文，也许我讲英文可能清楚一点了。我这个中文，我从中国回到纽约以后了，中文就退步了，也许讲英文清楚了。So what I really wanted to say was, a big expression of gratitude because Rimwin is so much a part of the DNA about all about what China Institute is about. And I think of everything that's going on around us in the world. I think about Sino-American relations and I think about COVID and I think about how important at this time it is, more important than ever, for Americans to understand China. And the only way that Americans can really understand and connect China, I feel, is at a human level. And it struck me one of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s that China Institute accomplished so long ago, almost we start thinking in the 1920s. In this, if we think about Beijing Opera and think about really what a special and unusual art form it is, and how little understood is under, even in China, but never mind in the United States. And I think about China Institute's role in helping Americans understand complex and very different cultures and art forms. I think that this is such a special program and such a special concept, and it's really something for us to celebrate. One of my favorite parts about being president of China Institute actually is going back and looking through the history and the impact that China Institute has made over the years. And I'm just delighted and so grateful to see this tradition carry on, to honor our heritage, and to collaborate and work together with the Rimwin because it's such an important part of China Institute. Thank you so much for giving me this opportunity to welcome you and to say a few words, and to also extend an invitation. My colleague Jeremy has just sent out a chat to all of you,
For those of you who can and will, we'd love to have you as our membership. Join our members. That's how we grow and demonstrate that we're reaching people. We encourage all of you to consider becoming members if you're not already. So you didn't come to listen to me. You came to listen to this fantastic program. And so I'd like to turn it over to Ho-Yung, who is really at the core and heart of helping to bring Chinese programming to you all through Renwen. And a big thank you, and over to you. 好，谢谢，谢谢 James， 谢谢贺志明社长，何老师。好的，可以听吗？可以听到我讲话吗？可以。啊，可以的啊。好的，那个谢谢 James， 给我们的致辞啊，那个确实是一个很特别的，那个今天是一个很特别的日子啊，就是我们今天的活动呢，有两位著名学者发言。一位呢著名的京剧表演艺术家演唱，那下面呢我就按他们出场的顺序啊，就是一一介绍他们一下。那么第一位发言的呢是李清本教授，李老师呢是1993年啊获这个山东大学文学博士学位，他的研究专长啊是比较文学和这个美学。他毕业以后呢，由于杰出的教学啊和科研建树，那么只六年的时间啊，就被聘为北京语言大学教授，是当时全国最年轻的人文学科教授。那么他担任过北京语言大学比较文学研究所所长、世界文学与文化研究所所长、北京语言大学科研处处长。李教授呢，2004年。到2006年呢还做过外交官，担任过中国驻马耳他使馆中国文化中心首相这个 首席项目官员。那么李老师呢现在是杭州师范大学艺术教育学院的钱江学者特聘教授，浙江大学的兼职教授。那么李教授啊跟人文学会也是老朋友了啊，他2013年的时候在访问美国期间啊，还在我们人文学会呢做过一场专题讲座，当时的话题是美国汉学家宇文所安对中国文学的跨文化解读。大家也许知道啊，也许不知道，这个宇文所安呢是哈佛大学著名的汉学家，那么李教授在哈佛大学呢做过高级研究这个访问学者，跟宇文教授啊有密切的接触和交往。那么李教授呢出版过大量的文学和美学专著及文章啊，有数百篇啊，我现在就没有时间那个一一介绍了啊。李老师呢承担过这个国内啊众多这个重大科研项目，其中的一个项目啊就是梅兰芳京剧艺术海外译介与对外传播研究。所以他今天啊就是要跟我们讲述梅兰芳当年访美演出的前前后后和这个演出的盛况。我们的第二位发言人是瓦萨大学的杜文伟教授啊，杜教授呢也是我们人文学会的老朋友，先前呢也在人文学会啊做过专题讲座。这个我们人文学会呢邀请过余秀宇先生啊三次来美国，就是三次来人文学会就是举办讲座和活动啊。那么第一场呢这个我们安排了有一场是这个纽约的学者和余秀宇先生对话，那么这个杜文伟教授啊也是参加对话者之一啊。我也看到我们的老朋友王海龙先生，就是这个哥伦比亚大学的王海龙先生，今天呢也参加了今天的活动，他当年啊也是和余秀宇先生这个对谈，这个就是纽约学者之一。那么杜教授呢2012年啊也在人文学会做过关于元曲的这个讲座。现在杜文伟教授呢他是美国华盛顿大学比较文学和中国文学博士，我觉得他们的经历啊，他们两位发言人的经历可能都是差不多啊。现在杜教授呢是在这个 Vassar College 呢教授这个中国文学、戏剧、电影、语言学大众文化等课程啊，那么他现在呢还是担任北美口传记
表演文学国际研究学会会长。大家也许没听说过这个组织啊，这是非常这个有历史啊，这个有名声的一个国际性学术组织，是当年这个1969年啊，是著名的语言学家赵元任先生和美国其他一些这个著名学者啊，在美国建立的。那么杜教授呢，也有很多专著和文章啊，他与本次这个讲座内容有关的这个著作和论文啊，就包括有这个百老汇的中国题材与中国戏剧，梅兰芳在中国在美国等等著作。今天呢，他要跟我们讲一下，就是介绍梅兰芳访美演出啊对美国戏剧界的影响。好，最后呢，我要隆重介绍就是著名京剧表演艺术家佟小伶呀。那么介绍他呢，就必须要先介绍他母亲，是吧？著名的京剧表演艺术家佟芷苓。那么这个佟芷苓老师啊，在舞台上塑造了各种性格回忆的妇女形象，她多才多艺，这个非凡才华一直为世人所称颂。那么这里呢，还要告诉大家，就是我们所熟悉的扮演这个样板戏知曲威虎山这个杨子荣的佟祥林，就是佟小伶老师的舅舅呀。其实这个佟小伶啊，还有另外一位舅舅和应该算姨吧，也是著名的京剧演员。所以佟小伶老师就是在这样的京剧世家里面长大的。他六岁呢开始这个学习京剧，毕业于上海戏剧学院。那么毕业后呢，常随着母亲啊在香港、台湾和上海演出。到现在呢，旅居纽约啊，曾在这个林肯中心、卡内基音乐厅啊等文化场所演出过这个京剧很多京剧经典剧目。1999年呢，佟小伶老师啊就入选了纽约市博物馆名人墙啊。现在佟小伶老师呢，在美国致力于传承和发扬京剧啊，曾担任过纽约戏剧这个学院执行长。那个并于2005年啊成立了佟小伶剧坊，就是履行啊佟派传人的责任。那么佟老师呢，今天要给我们示范这个梅兰芳和其他这个京剧著名流派的唱段，所以我们呢是非常期盼。好，下面呢就让我们隆重的请出李清本教授。好，大家好，非常感谢何勇老师刚才的介绍，也感谢何志明社长的精彩的发言。那么我也很荣幸今天能够跟杜文伟老师和这个佟小伶老师同台来探讨这个梅兰芳。那么最近呢，因为做这个梅兰芳访美京剧艺术海外传播的这个相关的课题啊，对这个梅兰芳访美演出曾经啊也做了一些相关的这个研究啊。今天呢，我就是想具体的来向大家汇报一下我自己的这个研究的一些体会和我的一些感受啊。那么为了做这个讲座呢，我这个本人呢，前两天回北京的时候啊，我专门去了一趟那个梅兰芳故居啊，也就是梅兰芳纪念馆。这是我跟那个在这个梅兰芳纪念馆门口的时候呢，就是跟那个他的塑像一张照片。那么在现在的这个北京的这个梅兰芳故居啊，梅兰芳纪念馆还放着这个当年梅兰芳访美演出的时候啊带着的这个他的就是放道具的这个箱子啊。据说当时他带了40多个这样的箱子啊赴美演出的。那么在赴美演出之前呢，这个当时这个美国总统前总统威尔逊夫人呢，就是曾经到过这个梅兰芳的故居啊，跟这个梅兰芳具体的讨论访美的相关的事宜。
当时社会上就是有一种说法，就是说梅兰芳会跟那个威尔逊夫人一起去啊、就是去美国啊。但是《大公报》呢，专门写了一篇文章，对此做出了更正啊。那么这个威尔逊夫人呢，是1929年的90月份啊到北京的啊。那么这个梅兰芳啊，他是1929年啊1月份啊去的美国。我自己呢在这个相同的位置啊还照了一张照片。当然这个故居呢不是二三十年代这个梅兰芳的这个老故居了啊，但是呢它的基本的格局啊是一样的。其实是在这个威尔逊夫人访问北京之前呢，就是华美协进社的孟志在1929年1月份的时候呢也曾经啊访问过北京，就是跟梅兰芳啊还有他的两个顾问啊，一个是戚如三，一个是张彭春，他们具体的讨论这个梅兰芳访美的就是一些情况啊。那么因为我没有办法啊找到当时的那个照片，也可能是当时呢就没有啊留下这个就是相关的资料。啊，我这是那个何勇老师提供给我的一张照片啊，这位呢就是华美协进社的老社长啊，孟志啊，当时呢他是华美协进社的 Honorary Secretary 啊，那么他以这个他其实是也是代表那个华美协进社具体的到北京去跟梅兰芳讨论啊访美的相关的事宜。为了给大家一个总体的印象呢，我先把梅兰芳访美演出的这个整个的过程啊先给大家简单的啊汇报一下。那么梅兰芳呢，他是1929年12月29号就是离开北京的家，然后到上海。1930年的1月18号啊从上海启程，途经日本，历经了14天到达了那个加拿大维多利亚港。就是在这个到达这个港口的时候呢，就是华美协进社的郭炳文，就是原来的社长，就派人一路护送啊，从西雅图入海关，然后2月7号经过芝加哥到达这个2月8号到达的纽约。那么到达纽约之后呢，他们下榻的就是 Plaza Hotel， 梅兰芳当时住的是当时最好的一个房间，是一个套房啊，有带两个客厅。那么当时呢是$30一晚上，大家可以核算一下。现在如果是我们在曼哈顿啊一个最好的宾馆里边住房需要多少钱了啊。那么14号呢他去了那个华盛顿，演出了嫦娥奔月、青石山、千金一笑。这个呢主要是给这个美国的就是内阁成员，包括副总统，包括各部的部长啊，包括各国的驻华使节啊演出的啊这个三个剧啊。就是那么16号呢他是在纽约第49街剧场正式彩排，演出了5个剧啊，汾河湾、青石山、刺虎、空城计、霸王别姬。那么17号呢正式的向观众开放，演出了汾河湾、青石山、剑舞、刺虎。3月3号呢从这个49街转移到 National Theater 啊，演出了三个周。那么第一个这三个周当中呢，第一个周的演出剧目跟49街演出的是一样的，后两个周演出了啊贵妃醉酒、荡芦花荡、渔舞、打鱼杀家啊。所以在纽约呢共演出了加上彩排共演出了31场。那么他大概是在3月27号到的芝加哥，在芝加哥的公主剧院演出汾河湾、青石山、杯盘舞、霸王别姬，共演出了12场。4月20日到达旧金山，共演出了13场。首先是在 Tivoli 剧场试演了一场，在自由剧场演了5天，在首都剧院演了7天。这个时候呢又因为是给旧金山有很多的华人的观众呢，应他们的要求呢加演了天女散花、春香闹学、打城隍、空城计。
那么5月12日抵达了洛杉矶，在洛杉矶联音剧院共演出了12天。6月18号抵达檀香山的火奴鲁鲁，在自由剧场演出了12天。那么这样算下来呢，他在美国期间共演出了81天啊，也就是81场。那么以前呢，就是我们有一个说法，就是很多的学者都采用，就是他演了72天。我自己统计了一下呢，这个数字可能是错误的。那么梅兰芳剧团呢，是7月13号从火奴鲁鲁乘这个日本的一个客轮啊启程回国，18号到达上海。那么从1月18号离开上海到7月18号回到上海，历时刚好是半年的时间。这是啊1930年1月18号从那个上海启程啊的时候呢，他坐的加拿大皇后号轮船。左边的这张图片呢，是他在船上参加的是化妆舞会的情形，右边的呢是这个梅兰芳纪念馆馆藏的一张照片。那么跟梅兰芳一起去的这个访美的这个剧团一共有多少人呢？现在有不同的说法。那么据这个就是梅兰芳的秘书徐继专啊，他的说法呢是一共有19个人，那么正式演员有6个，乐队是8个人，管箱2个人，另外还有3位啊就是工作人员，一共是19人。那么他在一篇文章当中介绍说呢，梅兰芳当时是36岁，每次演出2个故事剧一个舞蹈。许兰元啊虽为琴师，但在打鱼杀家里兼办教师爷，姚玉夫前演李俊，后演丁员外，其他演职人员也都要分办几个角色。就是他一共去了19个人，那么在演出的过程当中呢，肯定是一人要多用啊。有的是本来是乐队的人员，但是他也可以上台去演一个串演一个角色。那么这是徐继传的这个说法啊，其实是。那么还有一个我觉得是可能是更确切的说法，就是李飞书啊，因为李飞书是当时跟这个梅兰芳同时赴美演出的，他是兼任着这个梅兰芳剧团的秘书，所以呢他一边走一边记。那么我根据他的日记啊找到了，其实是更确切的，就是20个人的名单啊，是20个人的名单，这是我在他的这个日记当中拍下来的啊。那么他的日记现在已经公开出版了啊，这个大家都能够找得到。所以呢我觉得19人的这个说法肯定是不对的啊。我估计为什么会有19个人的说法呢？因为这个照片里边是19个人啊，这个照片里边是19个人。但是呢其实是有2个人啊，有2个人在照相的时候不在，就是张雨九和黄子梅。黄子梅呢是他的管财务的人员啊，这一次访美的管财务的人员。张雨九是这次演出他们梅剧团的经理啊。这张照片呢是在1930年1月30号在这个维多利亚港啊，他们到了维多利亚港以后呢，当地的这个报社的记者给他们拍摄的啊，给他们拍摄的。也就是当天呢，就是华美协进社的郭炳文就派人在这个维多利亚接到这个梅兰芳剧团，然后一路护送，从这个维多利亚一直护送到这个纽约。那么他们是2月1号在西雅图入关在入关的时候呢就是中间发生了一点比较小的不大不小的波折吧，就是那么他们的签证大家知道这个签证呢它是用的是 B 签证，那么这个 B 签证肯定是只有半年的时间，但是呢它是没有办法就是进行这个就是演出活动的。那么当时的美国的这个劳工局的人呢，就在这个海关的时候呢，就是跟他们发生这个一些不愉快的事情就是
当然有的书上说他们是非法入境，其实没有那么严重，但是肯定是其中有一些就是争执。后来这个问题是怎么解决的呢？就是旧金山的一个中国的一个剧院啊，他们呢每年有这个80个人的演出的名额，就是然后呢因为他们只有21个人，就是他从那个剧院里边腾了21个名额给了梅兰芳剧院，所以才顺利的从这个西雅图入关。所以这也是梅兰芳剧团得到这个就是美国的华人的帮助的一个例证啊。但是这个问题呢在以前呢就是大家讲的都不是很清楚啊。我看了很多的材料之后呢，我得出结论呢，就是说他的签证入海关是没有问题的，可能就是在这个劳工局，美国劳工局，就是你要演出，因为 B 签证呢他是不能够就是没有打工资格的，就是没有盈利资格的。那么你如果是演出，它是一个盈利行为，它必然要经过劳工局的批准。那么在这个问题上是有点问题的。那么梅兰芳访美演出呢，它其实是面临着很多的困难。我给他总结了一下呢，大概是有这么几方面啊，4个方面的困难。第一个就是赴美经费的问题，第二个是演出场地的问题，第三个是演出剧目问题，第四个就是观众理解的问题。那么赴美经费问题呢，大家可能是会觉得啊，梅兰芳因为当时他是中国的第一号的明星啊，他的收入是非常高的啊，有人给梅兰芳起外号叫梅半城，也就是说他的收入呢可以买下半个北京城啊，他一个月的收入呢可以拿到2000块大洋。这个2000块大洋是什么概念呢？大家知道，那个胡适在北京大学一个月是200多块千大洋。那个毛泽东啊，当时在北京图书馆打工的时候呢，他一个月只有8块大洋。大家可以想想，这个梅兰芳当时的收入是非常高的，但是呢他的花销也是非常大的，就是他在这个自己的家里边每天都要接待很多的外宾啊，还有就是粉丝啊，他每天要花很多很多的钱，所以他基本上每个月演出的收入呢就是当月光。他还要这个就召集很多的人啊，所以呢他其实是自己并没有存钱，而且呢他有两房太太，大家知道啊，一个就是胡志芳，还有一个非常有名的就是孟小冬啊，他跟那个孟小冬是1927年结婚啊，所以他要养家啊，他还要就是负责外交啊，这个交往啊，它的花费是非常大的。那么这个经费问题怎么解决的呢？也是找了很多的人啊，在北京呢筹了50000美金啊，然后在上海筹了50000美金，本来觉得差不多了。这个时候呢，就是纽约的朋友告诉他，因为当时正好是美国金融危机，美元贬值啊，所以他又凑了50000美金，一共带了15万美金啊去的美国。那么他最后的这个情况是怎么样子的呢？他大概是亏损了8万多美金啊。后来就是回来之后用1年的时间才把这个债呢再就是还上啊。这是他的经费问题，就是他贷了15万美金，大概在美国一共赚了贷回来7万美金，就是这样子一个情况。那么演出场地是一个更加这个麻烦的问题啊，更加麻烦的问题。就是他在这个纽约找场地费尽了周折啊。一开始的时候呢，他是通过这个美国驻华的一个参赞，叫安努尔参赞，去联系，没有联系成功。然后又找大使啊，联系也没有成功。后来呢就是找到了那个燕京大学的这个斯图雷登校长那么斯图雷登校长给他找了一个人啊，算是联系成功了。这个人呢是百老汇一个剧院的场主啊，说就可以在他的这个剧场里边演出。但是其实是到了纽约之后呢，B
并没有在那个啊、在那个场地啊、演出啊。这个场地解决的这个问题最终还是华美协进社帮助解决的啊，后面我再详细的讲。那么演出剧目大家知道选择什么样的剧目进行演出，这个在梅兰芳剧院当中呢也是花了很多很多的心思，到底选择什么的剧目进行演出。那么观众理解问题大家知道，因为京剧它面对的是美国观众啊，他们对京剧一无所知，怎么能够演出让他们了解，这个确确实实的是要花很多心思的。那么所有的这些问题呢我觉得他们最终能够解决是跟那个华美协进社的帮助离不开的。那么华美协进社在1930年的时候30年2月3号成立了这个后援会Sponsors 那么这个会长是由这个威尔逊总统夫人来担任那么成员呢包括华美协进社的董事会主席蒙露，还有这个中国驻美公使吴钊枢，还有他的夫人，还有这个杜卫等等等等那么这些人呢我看了一下，大部分要不就是华美协进社的顾问，要么就是这个华美协进社董事会的成员，很多这个后援会当中的很多的成员呢其实是都是跟华美协进社有关系的那么华美协进社的后援会这个名单呢就是这个会议这个 sponsors 当然是由华美协进社主办的。那么我在哈佛大学燕京图书馆找到的这本书里边就是详细的列出了这个华美协进社主办的这个梅兰芳在美国演出期间的这个后援会的这个名单，那么在这儿非常清楚的标明是 China Institute in America 那么编这本书的人本身也是华美协进社的梅其居就是 Ernest Moore 他的英文名字，这是他1930年编写的这个英文书叫梅兰芳中国戏剧，就是具体的介绍梅兰芳他的演出以及中国戏剧的相关的知识大家看到的这个广告呢就是何勇老师已经在这个在我们这次演就是讲座的这个广告当中给大家提供了。那么这个广告其实是包含着非常丰富的内容，大家看他讲呢是这个2月17号，首先是时间是2月17号进行演出，那么周一到周五基本上是晚上进行演出，然后呢星期六呢他是白天演出了其中提到了一个人就是 Kopukas 这个 Kopukas 是一个什么人呢，就是帮助这个梅兰芳剧团解决了场地问题的一个最关键的人物为什么梅兰芳访美演出他的场地问题这么难呢，这么难解决呢我觉得是有两个原因一个原因呢就是梅兰芳对这个演出场地的要求是非常高的，他就是说呢这个就是要提了五个方面的要求，就是你要对这个梅兰芳剧团要有相应的尊重这个演出的这个时间应该是由梅兰芳剧团来决定，不应该由你场就是这个剧院来决定你不能够以这个盈利为目的那么还有一个重要的原因就是孟志就华美协进社的老社长孟志在他的回忆录里边讲呢，就是他在跟华美协进社进行联系的时候呢，当时就是1929年的下半年，这个百老汇所有的剧场的档期都已经排满了基本上要排到这个就是31年的下半年才有空档来给这个梅兰芳演出，但是呢梅兰芳他因为是经过这个就是必须是在二月份进行演出，所以呢他只能是在这个时间来
进行演出，那个 Copicus 呢帮他解决了这个大问题，也是华美协进社啊在里边做的工作啊。这是他的场地问题啊，就是这是原来的四十九街的场地啊，这是现在那的场地。那么演出两周之后呢，他们搬到了这个新的啊，就是 National Theater， 也就是现在的 Netherland Theater 啊。那么演出的剧目呢，就是大概啊，就是这么多啊，其中是几经周折，几经周折。这是在这个维兰芳访美之前呢，他们曾经做过一些啊剧目的这个编排。那么在这个广告的时候呢，曾经啊有过一个剧，就是天女散花。这个天女散花呢，其实是在纽约没有演，后来在旧金山演的啊。这是他当时的这个演出的分河湾的剧照，还有刺虎的剧照。因为时间关系，我们要放一下吗？李老师啊，你要到四十要结束。好的好的，那我没时间了啊，我就简单的给大家展示一下啊。那么他们怎么来就是解决这个观众理解的问题呢，就是当时啊有一个报幕员叫杨秀，他每一场他都要简单的介绍这个就是这个剧情。这是当时演出的一些评论文章啊。那么他在芝加哥啊，到了芝加哥之后呢，进行演出的一个情况，这是在旧金山啊。那么当时就讲他享受到了国家元首的待遇，大家夹道欢迎他来访美啊。这是啊，旧金山和华人代表啊举办的这个欢迎会啊。这是在旧金山的上海酒楼的一些照片啊。旧金山当地的报纸啊，对这个梅兰芳进行的演出的报道啊，这是在5月12号到达洛杉矶的时候啊的一些受欢迎的情况啊。他跟那个在洛杉矶的时候呢，他跟卓别林的合影啊。这是他在洛杉矶的时候呢，没有住宾馆啊，主要是住在那个 Fairbank 他们家啊。这是啊跟女主人的合影啊。右边的这张呢是 Fairbank 在北京，当时呢这个 Fairbank 并没有在洛杉矶啊。那么他获得了波蒙大学院的这个博士学位，在这个获得这个博士学位的时候呢，也有一些故事，就是本来呢这个波蒙大这个毕业典礼是在6月16号举办。因为这个梅兰芳在6月16号的时候呢就已经离开了，所以波蒙大学院呢他们召开了教授会议，专门讨论这个事情，然后把时间提到了5月28号啊，完全是适应这个梅剧团的日程啊。这是他6月18号到达檀香山的时候的一些照片啊。在檀香山啊受到了总督啊的接见啊。那么他7月18号回到上海啊。他基本的情况呢就是这么多啊。如果是讲的不对的地方，希望大家批评指正。好，谢谢大家。好，谢谢李老师。那我们现在就请出都教授来为我们进行下面一部分的分享。都教授，我在，大家看得见吗？好的，很好，非常好。很好是吧？好的，那个我要那个先要上去是吧 ？Share screen。对。好。好，
谢谢李老师啊，那个我接下去讲。那么因为我们今天因为有三个人，所以时间大家有一定的限制，所以我能够讲得快一点，快一点，实在不行的话有的部分就跳下去跳过去，对不起。那么我本来呢就讲梅兰芳对于西方戏剧的界的影响，那么今天呢我可能只能着重讲美国了，好不好？那么梅兰芳呢出国访问呢基本上到过这三个地方，最早呢是到日本，那么今天呢我们讲西方的，所以日本就不讲了。然后呢1930年这个访美，刚才李老师讲了整个过程。那么然后呢1935年呢去了苏联访苏两个月，然后呢访苏以后呢他自己和余尚远教授呢去了波兰、德国、法国、比利时、意大利、英国等地进行戏剧考察，也将近有两三个月。所以呢今天呢我就是讲访美的意义。那么访美意义呢我认为呢有三点。第一点呢，把当时中国戏曲最高的表演艺术带给了美国公众，使得美国戏剧界呢开始把中国优秀演员跟世界一流的表演艺术家相提并论。那个当时在纽约演出的时候呢有很多评论家，因为纽约曼哈顿的那个百老汇戏剧呢也就代表了整个美国的戏剧，与美国和其他国家不一样，戏剧都集中在纽约当时啊，当然其他地方也有，但是百老汇最有名。所以呢有很多评论家，其中最典型的一个比较有影响的评论家呢叫 Stark Young， 他呢就是说梅兰芳的表演所演出的所见所感使我们充分认识到，这代表了本期演出的最高峰，也是自意大利著名女演员杜斯的访问演出和莫斯科艺术剧院演绎的切科夫之后的最高峰。那么在百老汇戏剧呢基本上所演出季呢基本都是秋季和春季啊，这个叫演出季，所以梅兰芳的是二月份，所以那时候呢就是说在本季来说，他们就把有些人把梅兰芳跟美国的一流的电影演员进行比较，但是呢这个戏剧家评论就是和世界上最有名的戏剧在美国的影响进行比较。所以呢这是第一次，因为中国的戏曲开始对美国影响从19世纪中叶开始就有了，那么尤其是呢在19世纪的末期和20世纪的初一直到20年代，那么纽约和旧金山呢中国戏曲演的很多，然后呢对西方戏剧也有影响，而且呢有的影响也不小，然后呢西方戏剧呢从18世纪开始就对中国戏曲的理念慢慢了解。但是呢梅兰芳1930年的演出呢就把整个演出水平呢提高了一个很大的档次，把中国最好的演员，然后呢大家看到了就是觉得哇，中国的演戏能够实际上和世界最有名的戏剧家可以相提并论。那么当时呢就是见了很多人，刚才李老师也介绍了，但是跟戏剧有关的呢我这里想点三个人。一个呢就是大卫布莱斯科 David Blasco， 还有 Stark Young 我刚才提了，还有一个是电影演员卓别林。那么这是第一个呢，大卫呢是一个很有名的导演戏剧家，但他是现实主义的戏剧的导演。那么如果对他大家对他不怎么熟的话呢，大家知道就是西方意大利歌剧叫就是那个蝴蝶夫人意大利歌剧作曲家普契尼那个编的。然后呢普契尼实际上呢是看了大卫在1900年在百老汇演的话剧蝴蝶夫人，然后呢很感动，然后就改编成歌剧，所以呢他歌剧很有名。所以这些都是有名的戏剧家在那个跟梅兰芳接触。那么因为呢很多事情的经历时间有限，我就跳过去。那么我觉得第二个意义呢就是梅兰芳访美演出的英语书面介绍，刚才那个李老师也介绍了，当时有很多包括就是主要负责人在那个 华美学生会里面编了一套书，还有梁实乾那个编了一套很多的书都是用英文介绍的。那么和美国当时对梅兰芳评论
充实了西方对中国戏曲表演艺术的认识，并不是他们以前不认识，认识了，但是呢有实体表演，所以对他们来说是充实的。所以呢这里呢就是包含着在美国执行的一切，他作为中国最重要的演员和声望，他那完美的表演，他获得了普遍的好评，评论家对他们表演中的美学原则的探讨和评鉴，使美国观众意识到更高层次的中国表演艺术的存在，这是第二点。第三点呢，就是进一步为美国戏剧界提供了如何在美国戏剧中，在美国的舞台上，怎样利用中国戏剧中的舞台表现手法的实力。那么梅兰芳啊，那时候就演了很多戏，每个戏刚才李老师也知道，每个戏都有不同的侧面，有做工的，也有唱功的，也有舞台布景的怎样的情况等等。那么我今天呢，就是举两个例子啊，一个例子呢就是美国人编的美国剧，怎样利用中国的那个舞台艺术。那么第一个例子呢就是 Thornton Wilder。他呢有一个非常有名的剧，美国人都知道，叫 Our Town， 那么翻成中文呢，我们可以说我们的小镇，或者呢有的地方呢翻译成小镇风光。他是一个小说家诗人，那也是一个很有名的戏剧家，所以他在1938年在百老汇演了这个 Our Town， 他自己在前言里面写了，就是描写了这中国戏剧表演一种虚拟的情况，舞台的布景，他提到了中国，也提到了日本戏剧，也提到了莎士比亚，也提到了以前的古希腊的戏剧表演。所以他是反对当时现实主义和自然主义的戏剧的形式，所以在这个戏剧里面他全用了啊，用了很多东方的东西，其中很多东西可以追溯到中国的。他看过法国的译本，也看过关于中国戏剧的译本，然后呢也看过1912年演出的黄马褂。那么他对梅兰芳在美访问的全过程都知道，虽然我们里面没有查到他跟梅兰芳见过面。所以呢在他的戏剧里，我今天讲点一点，主要是三点啊，他用了，比如说他用空舞台的精神，这两个扶梯就代表了一个美国的一个城镇的家，两个家隔壁的，男的叫 George， 女的叫 Emily， 他们在楼梯上，就是在二层楼，他们是高中生，他们相爱，其他都是虚拟的。然后呢 George Emily 是高中生，他们开始谈恋爱，在 drugstore 药店里面吃瘦的，然后所有吃牛奶啊，喝牛奶啊，喝 soda 呢，都是用手的，送报纸啊，然后一切动作全是虚拟的，没有实体的，全是虚拟的。所以这一点啊，还有一个第三点呢，就是比如说他有一个就是根据中国的剪厂人的这样的性质，然后他也接受了意大利那个戏剧里面的时候，他自己独创了一个 stage manager， 这是他对整个世界戏剧的贡献，就是用他来一个演员演不懂的角色，然后里面的叙述成分很多，因为中国戏曲有很多叙述成分，比如说自报家门呐、对观众说话呐，这都是体现了中国这方面的元素，他把它结合在一起，然后呢由他来把一幕一幕叙述下去，然后舞台上演。你看这些坐在椅子上的，他们都是在坟墓里面，都是在他们一个乡村里面，已经有的是上一代，有的第一代第二第三代都已经死去了，然后呢 Emily 年轻的时候也死去了，然后他就再回到人间，全是虚拟的，然后很象征的。所以由于时间关系，我就这先介绍一下。然后这个剧呢在美国很有影响，对世界也很有影响。那么第二个例子呢，我就讲就是美国人怎样来改变我们中国的传统的戏剧，那么琵琶记，那么他们改变了 Lute 上是很有名的，1946年呢在百老汇演出。那么我为什么讲呢，就是在1930年梅兰芳在纽约演出的时候呢，其中有一个社会活动家，他叫 Edward Carter，
他评论说，他说我们看到了梅兰芳就想起了这样一位人 Robert Edmund Jones， 是一个舞台的那个美术的大师，设计大师，每一个分支中所提出的要求，精磨的意象，如今在梅先生的艺术中，我们见证到了这些理想的实现。所以呢，那个我呢做研究，然后做1940年出，他是30年，他已经很有名了，而1946年呢，他们要扮演琵琶记，那么全是就是全是琵琶记的故事扮演，那么刚才呢就是说了，他就是利用了中国的元素，把整个舞台空舞台，然后设计了一个模型，然后有升起的舞台，上面可以是宰相府的豪宅、皇宫、寺庙、衙门，也可能是蔡伯喈家里的那个简陋的地方。那么有他们也是里面一个有一个就是剪场人，或者是呢我们中国传统戏剧啊那个副场副末冲场。上来就说哦，今天我跟大家们演一个戏，讲一个什么故事，然后突然之间呢，那个道具员上来把他一幅换了，他就变成了张大公，然后到了蔡伯喈家里，然后就是说啊，你应该年轻人啊，你应该去赶考什么什么什么的，然后他们就这样，所以呢，整个就是把这个舞台设计师这个非常成功，然后在美国舞美史上，这个 Robert Jones 在设计琵琶记和琵琶吟 Lute Song 的这一个一套东西已经成为经典，在美国舞蹈史上舞美史上也是一个经典。那么我这里呢就简单的说两个例子，因为时间关系，那么这个剧照呢就当时的主要演员 Mary Martin 演那个赵五娘，那个非常有名的演员，后来成名世界有名的那个电影演员 Hugh Greener 啊，他是那个蔡邕啊，蔡伯喈，蔡邕，蔡伯喈啊 ，OK， 所以这是然后呢，就是刚才我举了两个例子，就是三点意义。但是呢，从理论上来说，梅兰芳啊，梅兰芳仿苏在理论上更加啊，在理论上呢就更加在给世界带来了更加大的影响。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在仿苏的时候啊，那个卓别林就是世界上很有名的一个电影导演，叫艾森斯坦，是苏联的导演，对世界很有影响的。他就是蒙太奇 montage 的发明者之一，然后他开创了 montage， 所以对世界上后来电影产生了很大的影响。当时呢，在苏联呢有一批很有名的戏剧家、理论家正好呢在那儿，然后呢也跟梅兰芳见面。那么是卓别林就是第一次把梅兰芳介绍给艾森斯坦。然后刚才前面提到的美国的那个评论家 Stuck Young 是和世界现实主义还有那个 Method 的最主要的一个大导演 Stanislavski。他们呢是好朋友，所以通过他们介绍，当然梅兰芳是通过苏联的啊文化协会邀请去的，然后还见到了啊丹青科、梅尔霍德啊英国的戏剧家啊 Glade， 然后呢还有德国的戏剧家 Brecht， 他们都是非常有名的。那么这些戏剧家看了1935年在苏联，刚才李老师说了，提到了一个就是达语沙加，他在苏联演了以后呢，他们就根据达语沙加演出还有其他地方呢写了很多文章。那么今天我就提两篇文章，一个就是艾森森的文章，中文呢叫梨园仙子，那么还有一个呢是那个 Bertold Brecht 布莱希特的文章，这是就是 The Alienation Effect in Chinese Acting， 就是中国表演中的疏离效果或者是监理效果，一个都是1935年发表的。那么其中呢，在那个刚才李老师提的那个 Theatre Art Monthly 里面也有他们的英文的翻译。那么我是搞研究嘛，就根据英文来啊，因为我对德文对俄文不熟，也不能看，所以只能通过英文来。但现在这些东西中文早就有翻译了。好，那么我来看看时间啊，
那个时间，我是四十分那个刘畅，我是四十分开始的是吧？刘畅不在，那个是的，是的，是的，好的，对，好的，我就控制时间。那么就是我就给讲两点，那个艾森山说的呢，就是他写了那篇关于梨园新子或者梨园的里面的艺术大师，他说呢，我看了以后呢，梅兰别主要有三点，第一点呢是象征主义，他解释到，无论你在中国戏曲的哪些方面着手，就会发觉每种定式，每个实体通常是抽象的、象征的被表现。第二点呢，是有一桌两椅的变化，这个是一个很大中国式传统戏剧很大的一个理念，舞台的，用英文说就是 staging technique。那么它灵活性由此而归纳，当我们考察中国戏曲时呢，其含义之丰富常常使我们惊讶，含义之丰富是中国任何表现手法的基点。第三点呢，就是那个形象寓意啊，就是说中国戏曲着重于不是着重于轻具体轻主题而重形象寓意，他觉得两者要结合，我们西方跟东方在这方面比相差的很远，所以呢这是那个艾森斯坦的观点，对世界后来的戏剧家戏剧界都有很大的影响。那么另外一个就是德国的戏剧大师叫布莱希特啊，布莱希特呢因为他是当时还年轻啊，但是1935年他写了这样一篇文章，后来对后人就是影响很深。那么他呢就是年轻的时候就有一个理念，我要创造什么样的戏，然后呢在看梅兰芳的表演打鱼杀家的时候，他说哦，我找到了这个理念，所以他就发挥提高到理论上，所以呢就是他要创造的一个什么叫 alienation effect 或者 epic theater， 他的意思就是说呢，就是我们所关心的是如何向中国戏曲的表演技术学习来发展一种表演方法，这种方法既能再现熟悉的 familiar， 也能从熟悉之中生出陌生的 unfamiliar， 这种熟悉和陌生的结合使观众进入了一种境界，就是什么呢，就是离开了现实主义自然主义的形象，使我们自己哦，原来我们是在看表演，我们可以深化到我们的理论，那些熟悉的成分使他与戏剧人物认同，而那种陌生的感觉使他从冷静的角度来观察世界。所以说呢我今天只举了两个例子，那么其他的一些欧洲的戏剧家啊1935年以后也写了许多文章。所以从理论上来说，苏联仿苏，梅兰芳仿苏可能意义更大，但是呢仿美仿苏结合在一起，那么梅兰芳作为中国戏剧代表已经在世界上呢引起了很大的影响。那么下面我就点一点，如果说现在你们要看美国或者西方戏剧里面啊，中国的戏曲是怎样在不同用不同的方式表现的，这个就从演员的表演手法啊，然后呢从舞台的创作，从那个戏曲局促法和演剧啊，学这程式理念技巧，从这些地方来创新。那么主要表现如果很明显的话，你们以后看戏的话很明显的话，就是呢中国的戏曲传统就是可带来无限空间和时间的空舞台和无布景舞台，可以创造出无限的空间无限的时间。第二，极其象征意义的道具和化妆。第三呢，深入文化经验的虚拟动作，用英文说就是 pantomime 和身段，那么这个梅兰芳表演是非常突出的，具有多种功能的叙述模式。中国呢因为戏曲里面叙述成分很多啊，然后呢下面一点就是呢舞台监督的多种角色，在观众的全视线下啊，就是出现的道具员，我这里插一句，就是从20世纪初一直到60、70年代，凡是西方要演中国剧，不管什么形式，话剧也好，他们都有一个人物叫做 property man， 就是把中国的剪裁员、道具员作为一个人物放在他们所创造的中国戏曲里面，就是用他们来，用英文说 break away from realism， 就从现实主义当中出来，然后提高我们的
思维的理念，我们所看的东西不能完全百分之一百跟他同感，而且要更高一个层面来思考，好吧？今天因为时间有限呢，我先讲到这儿。好，下面呢，因为我和那个童老师呢，在某种意义上呢，是一个结合体，在某种意义上就是呢，我们今天来纪念梅兰芳，有一个重要的意义呢，就是说呢，就是我们历史意义。那么我们从现实当中。我刚才看到我们在观众有些观众呢，他们都实际上在某种意义上，那个刘畅，你可以把那个童老师也请出来一起，好不好？我跟他在一起啊，好的。然后呢，就是我们自从梅兰芳到现在，中国戏曲在美国演出没有停止过，现在只有越来越多。那么现在在纽约地区有很多剧社。今天听众里面也有一些剧社来的，我很高兴。那么那个童老师呢，也是代表我们美国的剧社的这样一个优秀的演员，然后他用他的亲身体验来跟我们示范一下，然后我们在最后的提问里面呢，大家可以互动，可以问李老师，问我，问童老师。好，下面呢，我们请童老师来。就是唱一段当时梅兰芳也在梅苏演过的那个，就是《霸王别姬》，而不是那个是《贵妃醉酒》。然后呢，他唱的时候呢，我会把唱词用我的 chat 把它放在屏幕上，不影响你们看童老师的整个形象，然后又可以看唱词。好，好，谢谢两位老师，听了两位老师给我们说的历史和分析的这个艺术，对我们这个祖师爷留下的京剧艺术实在是更是非常感激，非常觉得骄傲。好，不多说了，我就给大家先唱一段梅派的经典作《贵妃醉酒》里面的四平调，看一下录音。
好，非常感谢童老师，那个梅大师啊，那个贵妃醉酒，然后跟我们示范了一下。那么我们呢是你是内行，我们是外行，那么我们也喜欢听戏曲听京剧，那么经常说就是四大名旦，那么梅兰芳的唱腔，那么比如说有什么特点，那么现在流行啊就是那个程派啊程砚秋的派别也非常有影响，是不是可以跟我们示范一下程派，然后呢再简单跟我们说一说梅派和程派的不同的地方，也给我们感受一下。好，谢谢。要是说梅派的特点是平整大方圆润温和，那么程派它就是含蓄深沉幽音婉转。我给大家学唱一段锁麟囊，那么我也不会唱程派，是临时学的，唱得不好，请大家多多原谅。那么既然你已经唱了那个梅派程派，刚才你简单说了一下，那么既然我们平时都说四大名旦还有那个尚小云还有荀慧生，那么可以唱个一两句也给我们示范一下。好，下面呢行不行先上派好不好？梅城上行，接下来是上派，就唱一句吧。唱个狮子惊风啊，这也是现学的，唱的不好，还是那句话，请大家多多原谅。你字幕上去了啊，您这字幕啊。一个上派尚小云，可能有些如果万一观众里面大多都知道，万一不知道你们可能对他的儿子就是那个尚长荣更加了解的多啊。那这是花莲，那么上派啊，尚长荣就是尚小云的儿子。
那么现在呢，你喘一口气以后呢，那个巡泰好不好？最后，因为那个上泰它是非常刚劲有力的哈，然后就是很阳刚气，那么巡泰就跟它是一个对照，就是很温柔啊，调皮，很俏。我给大家唱一段《红娘》吧。红娘的反叛调，疼惜爱惜啊，对不起，那就唱到这儿吧。好，那个好，谢谢啊，那个非常好，非常好。然后呢，我们还有几分钟时间啊，然后呢，是我们这个时段还有几分钟时间。那么既然那个童老师啊，你是在纽约地区，然后你是童小玲剧房，然后呢，纽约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美国啊，有其他一些剧社，所以从纪念梅兰芳九十周年访美，从现实意义来说，从你作为一个那个演员或者是戏剧教育老师来说，那么当今的意义在哪里？也可以根据你们剧团，根据自己的亲身体会，给我们分享一下你的感受。好，我也不会太说太多理论。那么当初梅大师到美国来，就是要宣传我们中国的这个高深的舞台艺术。那么我们现在也是一直也想在做这个事情，因为我觉得我们中国的京剧实在太好了，是一个非常的经典的艺术，舞台艺术。那么可是在美国，我们就觉得这个跟美国观众沟通还是比较困难。第一个呢，就是这个音乐哈，他们的耳朵对我们中国的四大件八大件有些不习惯，所以呢我们就想现不是因为梅葆玖老师创造了这个打翻贵妃，加了交响乐进来，那么我们就在今年梅先生11周年的时候，我们就把这个打翻贵妃带到了纽约来。我们想把这个交响乐的元素放进去，对美国观众的耳朵听起来他们就会习惯很多。那么我们演出了之后效果也非常好，大家都觉得这个音乐非常好听。这是一个音乐，那么就是想办法让美国观众容易接受，因为他来看不会来看十次二十次，但他就一次，你一次不打中他，下次他就不会回来了。还有一个呢，我就觉得这个戏的内容，因为很多的外国那些来外国人来看我们戏都觉得是杂技是舞蹈，所以我就觉得我们这个戏剧这个剧目也要打动外国人，因为我们是戏剧，不是单单一个舞蹈一个杂技。那么就是你去看一个
百老汇的戏出来，就是带着一种大家都啊给感染了，都带着一种心情出来。那么我想我们这个京剧，我们希望也有这个剧目可以让啊外国观众看了以后也带着这个心情，也能打动他们的心。那么因为我们中国的故事跟国外的故事差距很大，我们中国人的心理啊和中国人传统啊跟他们差距很大，那么他们不太容易懂，也不太容易接受。后来我们就想，我们要把这个故事，这个戏剧，这故事情节变成挑一个他们知道的，比方说他们知道的一个故事。所以我们就创排了一个乱世佳人，因为这个故事我们觉得是家喻户晓，他们又看过戏并看过电影，所以在这个剧情上他们就有很少的障碍。然后呢我们就把我们的戏剧因素全部加进去，因为我们的目的就是介绍我们这个戏剧，介绍我们的戏剧手段，我们这个舞台的杰出的这些城市。所以我把我们的唱念做打，然后把我们的行当都放进去，然后就染口了，厚底了，然后我们有花旦、青衣、老生、花脸、武生都加在里面，然后还加上我们的民乐。那么果然很多外国朋友，尤其是年轻人，说他们看得懂，那么就有兴趣。还有人说因为我们京剧的城市，这是我们老祖宗给我们创造京剧城市，真是非常经典的，我们一二三就可以代表了很多事情。比方说就在我们这个乱世佳人中间，他这故事里不是有一个美国兵跑到他们家去抢东西，然后给姐妹两人打死了吗？然后我们这个情节用了三分钟就表现出来了。然后这个就是去抢东西这人没有说一句话，他就用动作啊，他就我抢东西我就杀了他，就然后呢，然后我们两个女孩子出来就一二三就把他打死了。然后看的外国人看的非常懂，他们就说哇，你们这个厉害，你们三分钟就把我们20分钟半个小时的情节都演出来，而且完全懂了，不用猜。所以我觉得这个效果非常好。那么就是我们继续在美国还发扬我们这个京剧，我想这些都是一些办法吧。好。好，谢谢。好，那个大会主持者刘老师，我们俩的部分到此结束。好，谢谢童老，谢谢童老师，谢谢杜教授。那好，那么我们下面呢还有一些时间，我们看一看我们的观众朋友们还有什么一些问题，对这个李老师，然后杜教授，还有童老师来进行提问。好，那么之前呢已经有一些观众来问了一些问题哈，那现在我来代表我们的观众来问一下我们的各位老师。那么第一个问题是说，这个1935年在百老汇演出的王宝钏，是不是 Thornton 也受到他有关虚拟空间表现的影响，虚拟空灵表现的影响？这个问题好像是我的，这个，是吧？对，这个杜教授，麻烦您来回答一下。那个，对，那个实际上呢，就是那个我刚才举了两个例子啊，一个就是那个我们的小镇，那么就是1938年，就是美国剧作家、美国导演演美国戏，这个全是美国的，就是他一个那个在那个美国的那个。东北就是我们的新格兰地区的一个小镇的高中生谈恋爱，这个故事里面的主题全是美国的，但是用的手法是中国的。那个问题呢就是说，那个1938年，然后还有1935年和1936年那时候呢在百老汇演出的王宝钏，那王宝钏呢开始呢是在英国演的，然后呢搬到了美国，它是一个不同的形式。为什么呢？那个熊十一呢，他是中国的，他是一个中国戏搞戏剧的，所以在舞台上演，那么他就是演的中国剧，那么他代表一个类型，第二个类型，第三个类型就是刚才我讲的，就是1946年美国人怎样把中国的
戏曲搬演到舞台上，一个是演美国故事1938年，一个3536是中国人演中国故事，当然演员全是西方人，里面也有很有名的演员，比如说那个汪宝钏里面的演员有那个 Olivia OK 那个非常非常有名的啊。那么还有呢，第三个类型就是我刚才说的啊，是由美国导演美国剧作家改编演，表示不同的方式。当然要回答你这个问题，就是我的研究里面就是 Sontenwider 的三个来源，一个就是法国的译本，因为法国开始翻译了很多中国戏曲啊，因为他是一个法文的教授。第二呢，就是他看了早期演出的美国人演的第一部的关于中国剧，用中国方法中国方法中国演剧方法来演中国故事，那么是美国人的啊。第三个呢，就是他对梅兰芳访美这个事情很熟，那么要回答你的问题，他一定对汪宝钏也熟，是不是受到就具体是不是受到那部戏的影响，那么我们应该说完全可能，但是我做的研究当中呢没有直接的关联，就这样回答。感谢你。好的好的，谢谢杜教授。那么我有一个问题我想问一下李庆本教授哈，就是您本人呢是跨文化的这个一个研究的专家，那么同时呢您自己曾经也是一名外交官，尤其是在这个文化交流文化传播这方面您是有一些研究的。那么在90年以前呢，梅兰芳他访美除了文化意义上的这样的一个交流，不知道在这种外交方面他的这个访美当时产生了一些怎样的影响还有作用。那么我们纵观这个历史，今天那么今天这新的一任这个美国总统已经被选出来了哈，那么中美这个关系也是在一个风云交际的这样的一个状态，那么从文化层面来说，我们的这个新一代的这种文化传播用文化来作为一个外交的这样一个桥梁又有怎样的一个新的变化和影响，您能不能从这方面帮我们来解读一下。嗯，好的。那么就是我们说改革开放以后，就是80年代之后呢，中国做了两件事情，就是在文化传播方面。一方面呢，就是成立这个中国文化中心，首先是在其实是最早在马耳他，在这个欧洲设的第一个文化中心呢，就是我工作的那个马耳他中国文化中心，那么现在大概有20几个啊。文化中心。第二件事情呢，就是孔子学院，这个大家都非常的清楚，就是在世界各地设了非常多的这个孔子学院。那么中国我们现在呢极力的推这个中国文化啊走向世界，这两个这个举措呢大家肯定心里也很清楚，就是它的效果究竟是怎么样子的，我觉得是非常值得反思的。就是那么我们对照这个梅兰芳访美，他是一个纯民间的这样一个行为，但是他做的这个所做的事情所产生的影响，我觉得是事半功倍的。在就是不仅仅是在文化交流方面的这个影响，而且呢在两国之间的这种外交的这个影响方面也产生了非常好的这个效果。那么他所做的这些事情呢，对我们今天其实是非常有启发意义的。这也是我为什么啊特别的就是大概有5-6年的时间一直在做这个课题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因为我承担那个的一个教育国家的一个教育部的重大公关项目，就是中华文化的对外传播。我是把梅兰芳访美放在这个整个的中国文化走出去的这样一个大的背景下来考虑这个问题的。他有很多策略性的东西，比方说他一定要他选择的剧目，他做的所有的事情都是让这个听众就是非常照顾听众的这方面的就是接收的情况，他可以说是照顾到了不同观众不同的需求，在不同的方面面对不同的观众，他都采取了不同的策略啊。他包括请那个请人做了很多很多的宣传的介绍中国这个京剧的一些英文的资料，包括他
台前首先是张同春来介绍中国京剧，然后杨秀他报幕员来介绍 具体的剧情啊，等等等等的这一切的措施是非常啊有利于啊中国文化的对外传播的。那么在外交上呢，其实是从一开始梅兰芳访美演出的一个重要的契机，就是美国大使当时看了梅兰芳的京剧之后呢，他曾经说过一句话，他说如果是要让 中美、两国人民的感情有所增进，一定要请梅兰芳、来进行演出。所以我觉得他是达到了这样一个目的、谢谢。好的，谢谢李清本教授。那么就像李清本教授说的，虽然说这件事情已经过去了90年，但是呢90年之前这样发生了一个中美文化之间民间交流的这样的一个方式呢，放到50年后的今天，我们照样是可以有借鉴意义的。所以呢这个也是对我们今后中美文化交流以及这个更多的是民间方面的这些交流，我们有什么样的一个东西可以学习，或者有什么样东西一个反思，所以这个是很有意义的，也是今天我们90年纪念其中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议题哈。那么最后一个问题呢，我们想留给这个童老师。那童老师呢，这个可以说是这个名门之后了哈。那么在他的家族里面出现了很多这种这个京剧名家，那么大家最熟悉的肯定就是他的舅舅，这个就是演这个杨子荣的，可能一些年轻的观众朋友们稍微有一些些这个陌生哈，但是可能是我们的父辈，那么对于这一段戏曲那简直是耳熟能详。那么我们想问一下童老师，那个您的整个这个家庭氛围，您的舅舅，您的母亲，包括您这个亲属里面所有这个他们从事京剧行业的他们的一些这个过程还有故事，那么以及后来您来到美国传播这个京剧文化，那么您觉得和在国内有什么样的一个区别，那么您在这边呢受到了怎么样的一个启发，或者说您在这边呢您整个这个经历有什么样的不同，和我们分享一下。您这题目挺大的。我生长在这个艺术的家庭，从我的父辈身上我们学到了，不但学到了艺术，因为从小学戏，而且主要都是学到他们对技术的精益求精，永远的在挑战自己。他们从来没有一天说我这出戏唱差不多了，我不要再研究了。哪怕每一次唱哪怕很熟的戏，他们都要反复的研究，每一次都要挑战自己，唱出一个新的高度来。那么我来到美国以后，当然在这美国唱戏跟中国完全不是一回事。那么就是有一颗心，就是第一是实在是喜欢这个京剧，因为它在骨子里的。然后还有在当我们在这个华人区里面演出的时候，看见那些老观众，就是想起当年，哎呀，你母亲看过你母亲了，看见你舅舅了，然后就想起来当初就跟我说他当初的故事，那我看了就很感动。我觉得这也是带给他们我们的海外的游子带给他们一片我们这个用艺术来我们结合在一起，怀念我们的祖国，怀念我们的艺术，怀念从前。那么去还经常去小学中学给那个学生们示范表演，那么我就觉得那小孩，那我们当然去给他们演一些舞蹈动作了，刷刷枪了刷刷绸子了，然后他们就会很开心，有时候拿着枪拿着刀他们自己耍几下。我就觉得我们这么做是也是非，虽然他们是小孩子吧，可是我们就在他们心灵当中播下了我们中国文化的种子，我想他们会不会忘记的。将来他们哪天要是对中国有兴趣，回到中国再去看我们戏，就说哎呀，我当初在纽约也看过，也接触过。所以我想我们这个，所以我们在美国这些事情都不是白做的。那么还有一个就是我觉得这是祖师爷给我们留下这个尊贵的财产，我们靠着祖师爷站在祖师爷的肩膀上，让我们有这个艺术，真是应该觉得是自己的福气。所以呢我们就在海外，当然也很多同仁，我们都同心协力的克服困难，
每次演出都把自己最好的成绩拿给观众看。刚才李老师说到了，就是梅大师在这儿找剧场的困难，其实这些困难我们都碰到过。那个剧场要很多时间，半年以前、一年以前就去订，啊，都订不着。然后呢，然后还有跟那老外的交流，哎呀，你要用灯光了，要用什么了？还有就是美国，我们国内来演员就说，每家人家都有地毯，你们美国的就是台上没有地毯，所以这些困难我们都得克服。啊，现在条件是好多了。当初我记得我们要演出，还要自己去找灯啊，找，就是因为我们京剧要大灯光嘛，那个美国的舞台都是黑黢黢的，他们那种柔和的灯光，所以我们自己还要去扛灯啊，扛地毯啊。虽然有那么多的困难，可是我们在这儿干的还是很开心，因为第一个让我们有机会跟美国社会、跟我们中国的我们的社区都有一个联系，而且呢，让我们这些京剧人有一个平台，我们大家一起非常高兴，觉得我们在这儿可以为中国的戏曲做一些事，也是我们爱的。好的，谢谢，非常感谢，这个非常的感动人哈。那虽然说这个每一个力量都是有限的，但是所有的京剧人，然后大家呢都把这个心用到一起，星星之火可以燎原，这也是我们的这个京剧艺术长盛不衰的原因。那么您在纽约呢，有您自己的这样的一个就是剧社，那包括呢，我们在这个我们今天的演讲开始之前给大家放的这一段音频，就是我没有跟大家说哈，其实那个就是我们的童老师，他在这个纪念梅葆玖先生的，就是在纽约的一个演出，那么他唱的这个京剧戏歌，那么这我就想到了，就是说从您的舅舅那一辈开始，我们就开始对这个京剧进行一些改革，就是包括他演杨子荣，他也是对传统京剧的一个改革，一直到现在您唱这个京剧，您甚至唱过这个叫戏歌，也就是说京剧和歌曲的一个结合。那么从您这个作为一个专业演员的角度来说，京剧以后的发展会有一个什么样的一个规律，包括这样的规律它是不是更有利于京剧的文化的一个传播呢？这个话我都不敢说，因为这个社会怎么推动啊我们都不知道。那么我觉得京剧是一个传统艺术，那么它就是要发展，也应该永远姓京，就像那些老前辈说的，它得不能脱开姓京的。那京歌什么当就是一种就是百花齐放吧，可是我们还是要真正的保留这个传统。就比方说我刚才说到的，我们演这个乱世佳人，虽然故事是外国的，可是我们的行当都是中国的，而且都是很全，都是花旦就是花旦，是青衣就是青衣，是小生，是花脸，是老生，都是一丝不苟，然后带着染口，然后唱念作打，我们都是完全传统。而且我们台上呢也不是，当然我们条件也有限，那我们就是还是采取从前的，基本上是一桌二椅，就是越简单越好，就是像刚才几位老师说的，我们这个抽象的可是可以给我们无限的空间，无限的时间，所以比那个你造一个战场，造一个什么更就是应该效果更好吧。所以我觉得这都是中国的戏曲的精华，很多是我们，其实我们中国的传统戏是很先进的。你看我们传统戏第一行当那么全，而且每一出戏里面，从前老戏每一出戏里面都有小花脸，就跟其实这个外国他也是，他每一出戏里都有一个丑角，然后出来调剂气氛，而且很多时候就把这个他还可以介绍剧情，就像刚才杜老师说的这个 stage manager， 他就可以一个人演好多好多。所以我们中国的京剧这些都有，其实我们中国的京剧虽然是传统，可它是很先进的，所以我觉得我们再怎么发展都不能离开传统。那么当然是百花齐放，对吧？老戏古装戏也要演，现代戏也要演，百花齐放，那这个京剧舞台才有生命力。
好，谢谢。那么就像刚才这个童老师说的，那么京剧呢，我们走到了现在这样的一个关口，那么经过了这么多年，这个历史长河的发展，那么它有这个历史的变化肯定是必然的，但是呢，老祖宗留下的这个京剧的内核和本质我们还是不会变的，我们还是要把京剧最精髓的这一部分留下来，带给观众，留给我们的后代。那么现就是无论是京剧呢还是昆曲，其实在近几年就是一直在面临着，就是一直是有这样的一个就是复兴的这样的一个声音。那么无论是从这个昆曲的这个新昆曲青春版的牡丹亭，还是说就是在国内我们有一个叫王佩瑜的一个人哈，他也是在带领年轻人进行这样的一个戏曲的一个复兴的这样一个活动。所以呢，我希望在纽约如果有更多的年轻人能够继承这样的京剧的一个衣钵，那么可以大家更多的来关注童老师的演出，关注童老师的剧社，那让这样的一个国粹能够发扬光大。好，谢谢，谢谢各位老师。那么还有没有我们观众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呢？观众们还有问题吗？我们的观众朋友们，那个刘强，我们差不多到时间了，要不然就到这儿。好的，那再一次非常感谢我们今天的三位嘉宾哈，是来自于北京语言大学的李清本教授，那么来自于这个瓦萨大学的都教授，以及我们这个非常有名的京剧表演艺术家童小林老师做客我们华美人文的现场。虽然我们半年以前策划的活动呢是在线下，希望各位专家还有艺术家能够跟我们的观众朋友们可以面对面的交流，但是非常遗憾我们把它改到了网上，但是呢今天我们能看到我们的活动照样精彩哈，我们知识还有我们的这个视觉的享受都已经感受到了，所以希望大家今天对我们的活动呢还非常的满意。那么同时呢，我们也借这个机会来纪念90年前在美国发生的那一场空前的一个盛况。好，那么我们今天的活动就到这里，非常感谢我们各位嘉宾，来自北京，来自纽约。好，那么我们来预告一下我们的下一次活动。我们下一次活动呢是在这个好，我们的下一次活动呢是关于这个哲学的，是在11月21号，那么是题目叫做如何看待不同观点进入的矛盾冲突，从阴阳模式和黑格尔模式到总体性互补模式。所以呢，如果对哲学有兴趣的观众，我们可以来关注一下我们下一次的活动。好，大家可以在屏幕上看到。那么我们请到呢将是这个美国加州圣何塞州立大学的牟博教授为我们大家来做这场精彩的讲座。那么所有的哲学问题呢，很多包括国外的哲学家他最终都会引入到中国的一个哲学的理念，所以如果对这个议题对这个话题感兴趣的朋友们，我们希望下一次和大家能够见面。好了，那我们今天的活动就到这里了，谢谢大家。何老师，好，我没有了，就是感谢各位老师。好，那我们在纽约祝大家晚安。好，谢谢大家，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再见。谢谢，谢谢。